位注意哈、哦，名称有没有？不能有相同名称，否则会产生错误。哦，虽然是小地方，可是却是大关键。可能很多同学也是会，可能也是直接贴上。哎呀，所以哈、哦、很简单，把它改一下，加两个字好了，叫手机函数好了。好 ，OK， 这样子。这样就不一样了嘛，这叫手机，这叫手机函数，就 OK 了。好，那我 demo 给各位看一下啊。所以有的时候啊，虽然说这个也是小问题，可是有时候人难免会有盲点，好，而且有时候可能快要下课了，所以我可能很想要下课哈，跟大家一样哦。好，所以有时候这个就是要一些注意力啦哦。好 ，OK， 你会发现使用者定义正常嘛，有没有就这样子啦、啊？哦。所以有时候这难免的，好像我偶尔也会有这种盲点，然后呢，为了一个问题哦，也是会好、哦、花很多时间，哦 ，OK， 不过还好，这些全部的程式码都是我写的，所以我对这些东西都非常熟悉。那、啊、另外哈、哦，我的程式码跟其他书里面写的也几乎不太一样，因为我写的特色就是第一个，程式码非常的短，你可以跟其他书比较。同样的范例哦，我发现其他城市其他的书里面奇怪怎么写这么多啊？他是要赚稿费还是怎样？有必要这样写这么多吗？哦，有些东西可以不用写的，他也全部都写一堆，所以难怪人家看了之后就都完全没办法接受。第二个是我的城市会是比较直觉的，因为我都是用直接看到的 sales 物件呐、啊，哦，为什么用 sales？ 因为直接看到直接写。啊，有一些书跟我不一样的地方是，它会用物件导向的观念，然后会 set 一个什么定一个范，定一就是宣告一个 range， 然后再定那个 range， 然后再取得那个 range， 然后再去做很多的事情，然后再跑很多的回圈，才能够看到这个结果。我大概三行搞定，它可能要跑个十行二十行，哦，所以那结果一不一样？结果也是一样的。OK， 那你想说哪一个比较好呢？其实哈、哦，这个黑猫白猫哈、哦，只要会抓老鼠的都是好猫，啊，所以你也不用想说到底差多少，哎，也许它的效率比较高，它效率快多少呢？可能快1%，哦，其实也没什么，最重要是做得出来的 ，OK 哈、哦，所以你说有什么标准答案没有？你要怎么写是怎么，所以哈、哦，你会发现哦，每一个工程师写出来的程式。完全都不会一样，这个是一定的。所以开发人员，哦，开发人员，这个就是要自己去写出答案来了。啊，不过当然你现在也不用有那么大的这个感觉压力很大，因为哇，什么不用，你初步呢哈、哦，你只要学会，就是复制贴上，修改正确，可以执行，按钮按下去可以跑，就够了。OK。所以有的工程师哦，刚开始其实都是靠 Google 来的，复制贴上修改 ，OK。所以他有时候，哎，为什么可以跑了？不知道，为什么错了也不知道，反正能够让他跑就对了 ，OK。那但是我们当然不能这样了，我们还是要就是让他尽量有系统的，你也可以知道说该修改哪些地方。好，那第一个按确定之后的话 ，OK。那第二个的话呢，哈，这个手机函数有没有特别需要？这个跟这个名称要一模一样。也就是这个名称，如果我刚刚是叫手机函数，我返还的 return 回来的前面这个也要是一模一样，所以 function 跟 function 前面这个名称是一模一样，你不能说这个有改，这个没改，因为这个有改，它接收到了，可是它 return 回来它自己接不到 ，OK， 所以两边要一样哦，要、啊、把它执行一下、啊，你会发现这个地方哈，我们就可以把结果给做出来，点两下 OK 了、哦好，那这个地方怎么做的？基本上原理哈、哦，我大概 demo 一个。那接下来怎么做的？第一步哈、哦，这个部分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名称我先复制一下，我可以少打四个字哈、哦，然后把这个地方我们来看一下。第一个一样插入一个程序，啊、哦，然后呢，请你选 function， 名称呢叫手机函数，记得哈、哦，千万不要又叫手机，因为它不允许有一样名称存在。OK， 好，按确定。好，第二个的话呢，请你要想成互动的。那什么互动呢？
就是他将来会跳出一个视窗跟你要资料，啊，要几个资料？三个嘛，对，这三个。所以你可以这样把这三个齁 Ctrl-C， 然后呢 Ctrl-V 在这个刮胡的里面贴上，但是特别注意哦，中间一定要加什么？加逗点。那我把它简称一下，叫电信业者，然后这边叫逗点，啊，逗点，然后这个叫一个区码，一个末码，这个是将来会跳出来跟你要资料，好，所以你这个时候当然你如果直接插入一个函数的，这现在已经可以 work 了，有没有？按确定一样会跳这个，但是你现在给他东西，他不会 return 东西给你，为什么？因为里面东西没写，他 return 是零，为什么？因为里面你还没写嘛，对哈？那你要怎么写？因为他已经丢了三个东西给你了，所以你要 return 回去给谁呢？ return 回去给自己。所以记得哦，这个写法一定是 Ctrl-C， 然后按个 tab， 把自己先放在前面，回去给自己。那你接到之后，刚好你储存格的位置在那里嘛，哈，所以你就丢回去给自己，等于什么呢？ 09， 所以一样嘛，哈，09， 然后 end， 那，对，所以其实哈，你干脆直接拿上面来改就好了，这个直接拿来贴到这边，然后把这个改成什么？这个改成这个，有没有 ？F 栏，有没有？刚好就是电信业者嘛，对哈？然后所以把这个改成电信啊，把这个给它改成叫区码，有没有 ？Sales 刮胡居然的东西贴上，然后末码的话呢，就是他丢给你的。那你把它格式化之后，就串在这里面了，所以它给你这三个，啊，你就把它串在这里面，串在这里面之后呢，再丢回去给你自己，所以它有点像，什么，有点像一个帮你处理的一个机制吧，或者这样一个机器丢给它，啊，它出来就是你要的东西 ，OK 哈，这个有点大概你可以这样联想啊，这样比较好记，然后我们最后做完之后的话。就可以直接 run 了，好，所以手机函数按确定，那就是一个萝卜一个坑，啊，最后如果你确定没有错的话，你可以看这边，它 return 正确的，按确定 ，OK， 然后直接执行就完成，啊，特别注意哦，因为同学每次都会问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？他说没有适当的说明，对，那每次都说老师，那这边可不可以改哦？目前我是没有找到有可以改的地方。那你如果可以回去找找看吧，我确定是因为我们那个在其他函数是有一个说明在这边啦，但是这个说明要如何显示出来，我到现在还没有答案，但是能不能做，其实我目前是没找到啦，我不确定说是不是有没有方法，如果没有也许目前是没有，啊，如果你们将来自己如果真的要找到，你可以告诉我一下，好，目前是没有办法，因为很多同学会想说，那为什么那个有啊这个没有，那这个他没有提供，那就没办法哈。那我们做完之后就完成了第一个阶段函数，但是它的缺点是你有三个格子要用。那所以同学会又问了第二个问题，他就是说，老师可不可以直接干脆这个不要那么多个，一个就好了。我将来选了一个，好，他可以帮我一次性的就做完了，这样的话会简化许多，而且。很多地方应该会有这样的需求，因为你一整排嘛，那你干脆一整排全部一扫，全部就完成了，这样是最好的。但是要怎么办？其实我这个之前我也看了很多书，里面也是没有写得很清楚。后来我想了一个很简单的方法，大概程式会多两行，一行还是两行吧，就可以把这个问题解决。那这个部分的话该怎么做？等一下再来看好了，请各位先试试看，就是如何产生你的第一个自定函数哦，做出来其实就是一行程式。好 ，OK， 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试一下哈。那但是如果你没办法马上记得的话，然后也许在我们的云端上面哈，也有参考的程式嘛，你也可以直接拿它来做比较一下。好，如果你实在是打不出来的话哈。啊，记得那个名称，千万不要一样，因为一样的话这个就会产生错误了。